小老鼠，你哪去？割草去。你没事割什么草啊？晒得跟老熊一样。不割草，我这么多东西呢，吃啥？我去吧，你别去了。你就睡回去吧，今天起得那么早。我去，你别出去晒了。你看现在晒得黢黑，没法看了。这你白，还嫌我黑？当初我嫁给你的时候，都没嫌你丑，还嫌我黑。干了啥干了？我搁哪丑的了？我丑吗？把毛去掉。我丑啊？对。管哪去？晒也不能当饭吃，只要勤快疼老婆，不就管了吗？你说对不对啊？对，还得会做饭。整天就想着吃，今天想吃啥？等一下我搞搞回来给你做。我想吃炸馒头片。好，等我回来给你做。你可别再出去晒了，你啥事等我回来我来干。你看你再晒黑的可以细的看了，站远点。嘿，臭男人还嫌弃我黑，我还嫌弃你丑呢。喂喂鱼，这边的鱼放了有半年了，长得也不小了。这边的鱼前几天才放的，还小呢，少喂点就行了。小辣椒，人呢？小辣椒想吃炸馒头片了，给他做，先和点面，蒸点馒头出来。醒一会儿，我老婆是云南的，她那边的人喜欢吃洋芋，就是土豆，我给她弄个炸土豆吃，再给她弄个粉鸡汤，再煮两个鹅蛋，简简单单一顿饭。这蒸馒头，看这面发的个漂亮。煮几个老鹅蛋。
杨玲玲，你弄啥去了？我打药去了。这回正热，还晒得跟脑晕啊！我讲我去，你咋不听？没事，不晒，我戴帽子了。那你上我来写着去吧，我给你做饭。哦，过来低低头。嗯，没空。没空算。我去喂羊去。咩吃饭了，吃饭了。你进去，进去，进去。现在先刷油炸土豆。漂亮，炸碎就可以捞出来了。现在来做粉鸡汤啊，这粉面都倒进去拌拌。放点盐、胡椒粉，来点小青菜。来，是吧？看，都是你个老兄喜欢吃的。哇，你真好。好吧。好。你喝饮料，我给你拿着。嗯，不喝，我喝过水吧。好。那你尝尝我烧的粉鸡汤可有味。好。哎呦，太熟！我没吹的。哎，不要不要不要！不要蒜。